叫王妙晶，我隔壁这位是陈之贤。Dear friends, this is Marjorie and I'm James. 非常高兴今天能够来这边为大家服务。We're so glad that we can be here to serve you today. 特别高兴能看到这么多人今天能够来参加我们大西雅图台湾妇女会30周年的纪念。We want to welcome all of you for joining us today in celebration for the 30th anniversary for Greater Seattle Taiwanese Women's Club. 那这几天的天气好不？不好哈，有人头一直在摇哈。Well, the weather hasn't been great lately. 落雨，搁落雨水。We have snow and rain. 还够啥？你刚才520给他买乖台。And the 520 bridge was even closed today. 虽然都是安尼吼，这么不方便，不过我看大家拢是用一个真欢喜、搁真期待的心情吼来到这。Even though there are many obstacles, nothing will deter us from our heart of joy in our celebration today. 所以我想咱大家拢爱给咱家己一个很大声的掌声鼓励鼓励 ，OK？ Alright, so please give me a round of applause.What don't we like people to ask us about? How old are you? 我上班人搞问过我几岁，敢有人来？举手一下，敢有人来？我想请问一下哈，咱今仔日来跟咱家在场的有没有95岁以上的 ？So anybody here tonight who's over 95 years of age？ 咱家嘉宾这边有一个，这边那个女士，你几岁 ？How old are you？ 95。95岁，来，这个有奖，来就勇敢了。我们谢谢我们的谢学院女士，我们谢学院女士她提供的股份，好，我们北美洲台湾妇女会的月历，我们要送给这位我们95岁高龄的贵宾哈。好吧，那我搞我的最近杠杆给你做啊，哈，咱的标准那个杠杆给你。九十，92岁以上的有几个 ？Over 92。九十，好吧，92岁以上的有几位？一个。咱的小高手家哈。All right。这边有两位。90岁以上 ，Over 90，敢有90岁以上的 ？90 and above， 大家拢伤过少年，来，我搁试看卖。I think you guys are too humble。87岁以上 ，87 and above。大家唔好意思呢。Don't be shy. 87. 有的人不敢承认哦。听讲有人唔敢承认。85岁以上。85 and above. 有一个比较晚来，他现在到现在还有人吗 ？Two more. Two more. 咱们的夜猫吗？你还留他在那边放？为啥多？哦不，这边就我的 uncle Dr. Wang。Okay, Dr. Wang。阿伯，你今年几岁？阿你还没有。为啥我多多好？还有一个奖来。84岁的 84， 83， 83。你看咱这顶外少年，
民调海外都上来这里。You're young here. 终于有人勇敢承认了，来，大家。咱今仔日的节目吼，真感谢咱大家吼，在座每一个同乡都很热心的来支持。For today's program, we have received lots of support from our local Taiwanese community. 即使咱在座的每一个同乡，即咱这边地方上非常多的成功的企业人士吼，也都是非常大力的来支持我们这个节目。In addition, we have received support from our local successful business people and community leaders.你们这一次的200张票一下子就卖光光了。The 200 tickets that we have sold out immediately. 在这边先代表我们的大西雅图台湾妇女会向各位说谢谢。We want to express our sincere gratitude to you so far on behalf of the Seattle Times Women's Club.这时候呢，我们要向大家来介绍，来到我们这中间的一些贵宾们。Now we'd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introduce you to our distinguished guests. 有我们西雅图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的吴副处长。We have the Vice Director General of the Economic and Cultural Office, Ms. Ru. 还有我们西雅图华侨文教中心的陈明勇主任及夫人。Also stands here at Taipei Economic and Cultural Office in Seattle, Director Chen and Mrs. Chen.还有我们的华州妙龄小姐 Vivian Dao。还有我们的华州选美顾问司徒美宝小姐。Also Miss Mayball Dao, consulting for Miss Washington Scholarship Organization。当然还有你们每一位坐在这边的都是我们今天的贵宾。And we also want to extend our welcome and sincere appreciation for all you coming in today. 但是我们今天我们要特别在这边跟大家说，我们是来庆祝我们30周年的创会的周年纪念。Today is a very special date because it's the 30th anniversary for our organization. 所以我们今天特别的贵宾还有我们诸位前任会长们。We have invited all the past association president.那很高兴他们都能够拨空来参加我们今天的庆祝会。那等一下我们会请我们的现任会长王英珠会长来一一为你们介绍。We're very happy that many of them can come and attend our celebration today. Later on today in the program, we will have our current president, Angel Yang, to introduce them. 那在我们今天的节目进行当中呢，我们还会有很多的抽奖活动。While doing the program today, we will also have many raffle drawings throughout. There are about 26 prizes. 对，我们一共有26个奖，其中呢有5个是我们的会员专属奖。There are 5 special prizes for members only. 当然，这五个会员专属奖会留在最后。Yeah, these 5 special prizes will be drawn at the very end of the program. 祝大家好运。We wish you all luck. 这时候，请我们用那熊大声的破声哦，来欢迎我们的大西雅图台湾妇女会的会长王应珠女士来为我们今天的庆祝会。Mrs. Angel Yang.大家好，我是王英珠，今天在这里很高兴看到这么多的乡亲来跟我们一起同乐30年，时间不短的时间，想想我自己30年我的小，然后到了美国9年，现在30年工作已经完成了，就是30多年，我也退休了，可是我还是很细心，很用心。很努力，希望为所有的台湾乡亲做一点服务。我们的目的不是什么，我们要推广我们台湾的文化，我们要让大家不只是我们自己生活圈子，我们要踏出这个圈子，我们要向所有的，不要说世界了，就是说所有的种族、所有的国家
希望大家认同我们台湾，我们是台湾人，我们有台湾的毅力，我们要为台湾人努力。每一位的会长从第一年开始都很用心，他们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我来接生这第三十年其实是小小的一部分。我们能够做的就是提供节目，我们希望大家来支持，大家来指教，大家一起来同乐，这就是最大的目的。我们推广台湾文化是我们真的真的需要做的工作。好，谢谢大家。Thank you. Now, 我们今天节目首先我们要邀请到吴细野，超可爱的帅哥美女来对，我拢唔是只来对哈。So our first program today will be performed by the super adorable, super cute boy and girls.还有，他们要为我们大家带来两首台语的歌。They're going to be bringing to us two Taiwanese folk songs. 数目歌，还有有名啊囝。我们欢迎吴磊杰。Let's welcome all of them. Rachel Wu. 吴凯杰。Akima Wu. 朱云慧。Joanna Chu, 朱千如 Sophia Chu. Oh.
请爸爸妈妈稍等一下，这四个帅哥美女救我一下来。帅哥美女，拜托你们帮我们抽，我们今天抽奖，一人抽一个，一人抽一个，好。Okay, so we're gonna have the drawing by these adorable kids. 我们现在要抽的是我们的第八奖。好， okay, 我们有吴艳梅女士、苏格女士所提供的礼物一份，李美丽女士所提供的礼物一份，东来食府所提供的礼券两份。我们现在要抽的是第八号。第八号上面有吗？我们是332625。332625。Anybody? 332625。332625。无中我人啊哦，哎，可能是我哎哦，那拢无人。We got a winner.我们沈太太，沈太太 ，OK， congratulations。好，第二个九号奖，来 Rachel 帮我们抽九号奖，332696 332696。不是我的款哦，332696。3326. Our Vice Director General. Thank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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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 h332726 332726 332726 Yes, okay. We got a winner here. 这是我们第二十三奖。好，咱们请这另外一个妹妹来。妹妹帮我们抽我们的第二十四奖，也是东来食府的礼券。Okay, another gift certificate by Facing East. 332711 332711 Oh, yes. Congratulations. Right. Gentlemen in the back. Oh, 谢谢我们帅哥美女 Thank you. 好，接下来要由我们西雅图华盛报社长周昭亮先生为我们带来美丽优雅的独唱。Next, we have the editor-in-chief of Asia Today, Mr. John Chu, who will be performing for us. 我们要请我们一下哈，下面两位要表演者先到我们的后台来准备，谢谢。那请大家不要跟他跨我们的社长。我们今天呢的伴奏是一岁当当的夫人谢雪月女士。We also have the pleasure of Mrs. John Chu, who will be performing for us.At the piano. Let's enjoy.第一首要唱的叫做《出外人》，哈，因为节目名写《出外的人》，不是出外的，是出外人。出外人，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首歌是萧太太演奏的，这是1977年。萧太郎来到美国，我用阿强的讲，所以大家会听到。当时正值美丽岛事件1979年前后，海内外争取民主的斗士高扬。由于远离台湾政治，他反而能够尽其所能的为台湾人谱曲。对一些爱乡土却不愿意或不能够回去专权统治下故乡的海外台湾人。他谱下了许多美丽的台语诗词，用音乐反映了他的心声，抚慰了他们的心灵。唔通嫌台湾，爱甲希望，被别克之歌上水的花，种一丛树啊，台湾最亲。萧太郎一首首美丽感人的台语诗篇，确立了台语艺术歌曲的地位。抱歉，我的北京话不太好。
《勇敢的台湾》，《勇敢的台湾人》原是应该是民进党党歌的甄选，加上周清义请托而写的一首歌曲。你叫什么？作者关不韦，本名欧秀雄，冈山人，中原理工学院建筑系毕业后留日，为专业建筑设计师。 二二八死，因为冈山教会牧师萧朝金被杀，还目睹邻居亲友壮丁被杀，开始对中国人在台的胡作非为深恶痛绝，写出《勇敢的台湾人》，当然有其道理在。这首歌曲深获姚嘉文、周清义夫妇的喜爱，尤其是其中的民主和进步复合主题。 应该大有机会入选为民进党的党歌，可惜创党元老之一的费希平认为中国国民党并不是外邦，坚决反对采用为民进党党歌，所以廖青山教授说：“勇敢的台湾人被迫流浪街头。”我就来这边唱给你们听。 Thank you.
把你随便英雄代代归尊，不修龙官多来一心，看天路多加红光，民主运动就爱有进步，咱就打拼千万不通畏惧，百度万难争夺无憾，团结斗不完。咱就打拼，无论任何阻挡，百度万难不惧。大家侨务促进委员朱满慧女士，你的千金赖宽珍小姐来到现场为我们做钢琴独奏，谢谢。Next, we have the pleasure of having Miss Lai who will be performing for us. Thank you.
the first song, We Are in God. She has the second number, Hark the Herald Angels Sing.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赖小姐。那现在又到了我上爱的，我想也是您上爱的抽奖时间。Now with the drawing again. 我们现在要来抽五个奖。We have 5 prizes right now. 票准备好哦。我们要来抽我们的第六奖。我们有六奖，总共五个奖。我们有叶文川、陈素梅夫妇提供的红包一个，我们有杨宗仁先生提供的礼物两份，还有林碧珠女士提供的红包两个。我们现在要来抽我们的第六奖。We have the red envelope by Mr. and Mrs. Ye, and also the gift provided by Angel Wang.And also the red envelope by Mrs. Lee Lin. I check it. I check it. All right, we have a winner.我们现在来抽我们的第十号奖。3, 3, 2, 5, 8, 8 is the lucky number. 5, 8, 5, 8, 这是很好的 number. 来，恭喜他。All right, congratulations. Our past president. 好，再来。3, 3, 2, 5, 8, 2. 3, 3, 2, 5, 8, 2. 我们的第十一号奖。All right, who's the winner here? 我们现在要请我们的那个小太太，小高雄国姐，将来请那个小太太来替他抽下一个奖，我们的第十二号奖。3, 3, 2, 5, 9, 9 All right, 3, 3, 2, 5, 9, 9How come all the winners are on this side? I check it all out.我们已经抽了五个奖了哈。没有，我们还有一个还没抽到。好，来，我们请陈慧帮我们。谢谢他今天来帮我们。All right, 3, 3, 2, 6, 3, 8Oh, give me, 3, 3, 2, 6, 3, 8 3, 3, 2, 6, 3, 8
要请我们的现任会长，我们要请我们的王映珠王会长啊来到这边啊，我们要请我们的会长来到这边。我们现在要一一来介绍我们所有的前任会长。Now we're going to have the current president Angel Wang to introduce our past presidents of General of a Greater Seattle Taiwanese Women's Club among us today. 我们现在要请我们的，我们今年是第三十年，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来到现场的有我们的第二任前会长林碧珠女士，麻烦请你上台。林碧珠女士。1988年到1989年，有我们的第三届林平雀女士，林前会长，请上台。第三届，请到前面来。我们的第四届林雪谢雪月女士前会长，她做了两任，第四任跟第二十二任。还有我们的李素琴前会长第五任，李素琴第五任的李素琴前会长，还有我们第十六届的庄明雀女士，第十五届的庄明雀前会长，还有我们的第十七届的陈雪央女士，陈女士。第十八届的林碧荣前会长，第十九届的林文基前会长，还谁跳不要改，因为在 second page。来第七届的刘美惠前会长，刘美惠。第九届的黄胜惠前会长。黄胜惠女士。第十届的黄丽蓉前会长。黄丽蓉女士。第十三届的也是我们今年现任的王映珠王会长。王会长。还有我们第二十一届的吴艳美前会长。吴艳美女士。第二十二届的谢雪她已经上来，也是第四届。还有我们的第二十三届李琼珠前会长。李琼珠女士。还有我们第二十四届罗良堂前会长，罗良堂女士。还有我们的第二十五届赖碧莲前会长，赖碧莲女士。第二十六届林美代前会长，林美代。第二十七届陈金燕前会长，第二十八届周满慧前会长。那三十届就是我们的王会长。啊，阮中央唔知有老五着啥物人无？敢有过去的迄个？有没有地下会长？有，其实我们有华生会，对不起，谢雪月当过两任。说这样，是不是先生也来争一回？地下会长就是因为生死啦，另外一位地下会长，请上台。我们的杨先生，司机啊，喂，你们进来，我来去坐，伊就拢不要上了。哎，你是问是哪一兄弟啦？哎呀，So get your camera ready.我们请大家给他们用我们最大最大的掌声，好，来谢谢他们。我们谢谢我们每一位会长，还有我们的理事们。Give our warmest welcome and appreciation. 因为他们跟我们一样爱台湾，爱同乡。They have demonstrated their love for the Taiwanese people and our culture.
30年来，他们付出比别人更多的时间、精神和牺牲。In the past 30 years, they have sacrificed much for with their time and effort. 你每年都办足侪足侪活动吼，有讲座。They provided many conferences. 为着要照顾咱在地妇女朋友甲家庭。And they provided topic discussions and events for our local Chinese community and their families. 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大西雅图台湾妇女会，他们这种无私奉献的精神。So please do consider joining Greater Seattle Taiwanese Women's Club and continue this great tradition. 再次在这边谢谢他们的辛苦，谢谢。Again, please give them all the support.照相，我们照相照好了。那我们要请我们的 Jenny 来带 Jenny 来伴奏。那我们这所有的会长跟前会长要在这边带我们大家一起来唱。当我们同在一起。So we have a special program. We have a special program. They're going to be leading us in a sing along. 当我们同在一起。这是什么？你也是尊重。最近玫瑰哦前会长高阿婆普公，那谢谢你们每一个人来参加阿婆因唱歌无人听，啊谢谢。我们现在麻烦We need some. 现在不用麻烦，我们现在需要我们要请我们来到我们这边我们华盛顿州的妙玲小姐我们的 Vivian Dao 要来为我们读奏。Now let's welcome this team Washington Vivian Dao to perform for us.
coming here today and performing for us. Would you like to introduce yourself to our big audience here so they can know who you are and what title you have earned this year and how this has helped you to work with the community around here? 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Vivian Dow. I'm your Miss Washington's Outstanding Teen 2016. It's my honor to be here and I want to thank you, the Taiwanese Women's Center, for inviting me to perform here. So part of the organization that I'm a part of is that it allows me to earn scholarship dollars towards my own education. I'm a current student at the University of Washington, so being able to earn this title also means being able to fund my education. So this is an organization that I'm so proud of and the title to have earned this year and to move on with my platform towards the community. Thank you so much. Well, thank you, Vivian. Thank you so much for being here with us today. Thank you. 我很感谢这个西雅图妙龄小姐，也在台上直接跟咱做会同乐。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来欣赏的是由我们西雅图客家同乡会为我们带来的舞蹈。啊，第一条叫做《承蒙你》，好，第二条叫做《舞动桐花》。那我们Now we're going to have the Hakka Association who will be performing for us with two dance numbers. 在节目开始以前，我们先要来欢迎我们的苏文安会长。So let's welcome the current president for Hakka Association, Mr. Lu Su. 他来为我们做简单的介绍，谢谢。讲得过快，给他一个鼓励一下，谢谢。各位乡亲，大家好。讲重点。各位乡亲，大家好。各位乡亲，大家好。真好，所以拄仔我要讲啊，第三句就是咱客话。啊，今仔日吼，真多谢啊妇女会吼，会当来邀请阮，当做起来做一个节目。所以呢，我第一个要甲，就希望大家会使来甲阮互动一下，都学一个讲，多谢你，多谢，啊、谢谢你。啊，客话要安怎讲，你知无？多谢。请问你还有一个？汉字写，所以我要甲大家讲，这個意思就是讲，阮客人哦，足客气。啊，你若吼，给我红包，给我钱，给我啥吼，我就讲什么意啦？意思是讲，什么你的给我这个东西啦？汉字写是啥？你知无？我细汉时阵吼，伫厝内讲什么意啦？啊，尾仔就出来社会做时阵，到迄个，我是识得，我去庙里遐，遐咧因就讲。暗自说啦，我常常错的，我家己嘛错的，我哪有人讲暗自说？吼、哦，啊，我有问阮母嘛，啊，母啊就甲我解释，吼、哦，暗自说意思就是讲，我教你跳舞，吼、哦，我教你教册，教你功夫啦，啊，你安尼哦，我就讲啊，真多谢，你甲我指导啦，暗自说，暗就是非常，自就是讲指导啦，说就是讲。安尼先坐下，按姿势，吼、哦，大家来讲一下，什么意？按姿势，恁呐吼，未晓讲啦，讲未认真，你就讲吼，吼、哦，什么意？你就讲让我摸你，吼、哦。按姿势是看仔细，看仔细，吼、哦，什么意？和让我摸你。哎，摸你，哦，我摸你。你讲我头个，互你抽个红包，爱讲要互你摸不对。不是，嘛是会使。啊，我今嘛要大家好，要甲你介绍这艺术家，咱第一条歌吼，要咱的咱家 logo 的有就带着青春的啊妇女吼啊活跃妇女来跳起我们新摸你。啊，这歌的意思吼，跟客家的文化有关的。咱台湾吼，咱台湾吼啊。每一个关吼，山顶遐拢有桐花啦，啊，阮客人拢住伫较山内嘛吼，拢有桐花。啊，结果就三个关系无俩，吼、哦，一个是台南，一个是高雄，啊，煞落去屏东。这三个关吼，没有桐花以外吼，没有桐花那个步道，其他拢有啦。所以讲，咱客人吼在谈恋爱的时阵吼，伫时啊，拢伫迄个桐花树下，伫遐咧讲情话，啊，暗下就看夜景啦。所以讲，你新闻伊的时阵，一条歌吼，内底这歌词的意思就是讲，咱日时啊，就去桐花树下吼，去弹琴抓，暗下来看夜景啦吼，啊，看了要创啥，要去转去。
咱local 所有这个充满台湾的青春啊，又有活力的啊，从我爸唱到孙女，我们出来让我们跳一首《生命力》啊，来，我们请你们出场。掌声鼓励他们。先站好。好，准备好了没？等一下，好，等一下，好，等一下，好，老师，音乐起来。Antes será. Oh, amor, Samomila. Nay, Santo Papa, Hoy, my boy, Sangue, Tufa. Fasu, ha, Tiago, Fasu, ha, Bomba, Yena, Zuju, Chang, Fa, Pa.安迪的头发全快给他涂，安用啥冲他要说，爱对人一直有情又有心，一块爱穷的我命。阿乖安子谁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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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阿乖什么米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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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仙女、小孙女叫 Lydia， 注意哈，上桌子，大家来搞搞，搞搞对不对？啊，第二条呢，嘛甲童话有关系啦哈。啊，第二条就是讲，咱要伫童话落的时阵啊，咱来庆祝啊，真快乐来跳扭扭啊。这边跳这舞的进程呢，咱请咱的韦秀琴哈，暂时一阵嘛闭客了哈，再来来开始。来，秀琴。OK， 现在请大家站起来，我们来舒活舒活一下我们的骨头 ，OK。那个动作很简单，就是一些扭扭舞跟一些阿波波的动作 ，OK。那个两脚肩宽，前面那个四个八拍就是你们的左边，动作一起做，一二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前面三二三四五六七八，
四二三四五六七八，这个是前奏。然后本歌呢就有三个动作，第一个很简单，从左边，你们的左边两步 ，OK， 一二三五六七八，再一次二三四五六七。第二个动作，给我们看看，给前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再一次。六七八，这是第二个动作。第三个动作也是那个阿哥哥以前的阿哥哥的动作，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很简单，对不对 ？OK， 然后现在放个音乐，我们一起放一段 ，OK。我们马上就要开始。请老师放音乐，大家稍微原谅一下，因为这里的音量那个样子就是这个设备。好，等一下，不行，我话还没讲完。好，从头来，我说我闪开以后，你们就开始，好吧？OK， 大家预备，来妞妞。对啊，我会在后面跳。OK， 好，大家预备，来，老师，请。
winner 来33261133326133 3 3 2 6 1 3 3 3 2 6 1 3 3 3 2 6 1 3 Any winner? All right. Congratulations. Three three two five nine one. Congratulations. You talk on. 好，三三二，前面三三二有多少人有？三三二 ，OK， 举手，三三二六七零 ，three three two six seven zero， 恭喜 okay, 前面各位小弟弟。三三二，大家都有诶，来六八七。Six, eight, seven are the last three numbers. Three, three, two, six, eight, seven. Yeah, all right. Congratulations. 谢谢大家哦，刚刚非常的合作，跟着我们台上一起跳。Yeah, we really thank HACA Association for their hardworking performance. 还有一个奖，还有一个。Oh, we have one more. Have one more. 三三二五七六。Three, three, two, five, seven, six. Congratulations. All right, lucky winner.我们谢谢我们的客家同乡会，谢谢。Thank you, thank the association again. 我们接下来的节目呢，我们要请我们的林宇杰与许博弈的两位小朋友来为我们表演，他们用长笛跟小提琴来为我们演奏。Now we're going to have a performance.With flute and violin.
一个是姐姐的。最爱的英雄来一起上摸彩，摸彩，对，没有空来，我们现在来猜，我们要来抽两个奖，我们要来抽由我们林碧珠女士所提供的两个红包。来，雨洁帮我们抽的三三二七三四，比我靠拢，打个几盖。三三二七三四。Three three two seven three four。是不是我来？我肯定较紧看一个来，那不是嘞。哎。三三二七三四。公卡版的，来妹妹个起一个。哎呦呦呦呦！哇。恭喜恭喜，来，拿去个证件。三三二六八四，记得多靠里来。Three three two six eight four， 恭喜伊玛。我们要谢谢哈，有年轻人，姐姐，很有勇气的来为我们来表演，我们大家再一次掌声的鼓励他们，谢谢他们。We can see our younger generation performing for us today. Yeah, they're the hope of our future. 那接下来又是马西林爱，您爱铁佗诶。我们接下来要请我们的满慧姐来带我们。We have an entertaining program by 满慧姐。我知影你都要跳舞搞。OK， 看大家拢爱听笑话，我讲两个笑话，可能你唔知我听过无？啊，但凡有笑话。请大家等一下要踊跃来唱，阿哥踊跃给大家鼓掌，谢谢。有一对阿妈婆，阿两个生个三个查某囝，足水个啊！啊，有一天，阮先生就讲：“哎，恁无嘛，还佫生一个查甫个好？”啊，佫真正啊，佫真正有通生着个。啊，毋过生着，因阿讲：“无，阿咱奶即个奶安尼，遮歹着。”你甲我讲，
你是不是去外口考试？伊某讲，无啦无啦，你莫搞烦恼，我即届真的无啦。四个派拢无要紧啦，吼。OK， 啊，咱这惊老婆都是正常的，对吧？咱家足侪先生，敢有足惊老婆啦？敢有人要先离惊某的啦？有无？为啥？有先惊某的无？有无？有对无？吼，啊，无咱来比看下咧，爸爸较惊某，是囝较惊某，好无？有一天啊，爸爸就看到伊囝讲，当面新妇面头前讲，太太啊，你嘛一百块给我一个做收费。他来讲，无喏，你要来有，爸爸你来，来来来，囝来来。啊，你啥话奈安尼这无路用，一百块也提无，我给你，你叫我好啊。哎，爸爸，你不好爱担心人呢。你叫啥话呢？爸爸，你即马有得好花？你讲无啦，爱担好用啊，我给你妈妈提啦。OK， 可以了。是儿子怕老婆，哎，妈妈说要等到晚上，爸爸说要等晚上才可以跟妈妈拿一百块，哎，所以现在没有钱可以给儿子。好，男童公仔啊，我的两个公仔，有一个男的哈，爱着去找医生啦。他说：“医生啊，医生，我有看病啊，我特别来你家看病，看病。”医生说：“啊，你得什么病啊？能不能跟我讲一下？大概啊，我就有一个忽然间歇性的失忆症。”啊，先生就说：“那个医生说，啊，不然你举个例子跟我讲好不好？”他说：“医生，我如果看到漂亮的小姐，我就会忽然忘记我没有结婚，我都还没有结，我都忘记我已经结婚了。”医生一听说：“好吧，你给我滚！这个病我自己都还没医好呢。”不要太，不要得这个失忆症哈。好，那我们不要再讲了，我们再讲一点比较。有一天，有一个人呢，他就去医院，他挂号要打针了哈。啊，结果呢？排队排很多人，那也没关系。就听到里面的护士跟护士长，就那个老护士说：“好，今天呢，我们大家的这个实习呢，哎，不 ，sorry， 那个病人就听到那个老护士长跟一群护士说：‘我们今天呢，哎，就这样实习哈。’那个外面那个病人一听说啊。”是实习的，那我不要。我被他打针，如果打得很痛怎么办？我就去跟他说：“那我下来好不好？我出去上个厕所。”然后他来了，好像人也都走得差不多了。他就跟护士说：“好了，我现在已经 ready 可以打针了。”那个护士长就说：“好，换你。刚才实习没有过的，现在出来补考。”这一下白老鼠更大了，更大了哈。好，那我们讲个小孩子的笑话吧。那小孩子有时候我们要弄弄搞定啊，搞定啊。有一天呢、啊，在车子上，公车上坐车，一个老北，有一个北北呢，就看那个小朋友，那个包饼干怎么一下子都吃光光了？这样说小朋友啊，零食不要吃太多哈，这样对健康不好。那小朋友就跟这个老板也讲说：“伯伯，我阿公已经九十岁了，现在要很健康的呢。”然后那个伯伯就说：“啊，他是不是都没吃糖啊？是不是都没有吃糖果？”那个小朋友说：“不是，你知道我阿公啊，从来都不会管闲事。”新的管闲事哈，所以啊，就被这个小孩子就骗一下。好了，最后讲一个点好不好？啊，一想到台湾，我们有好多的心声。有一天呢，
小李跟老王就住邻居，他就在聊天，说小李就问老王说，老王，隔壁家洗衣店就要开张了哈，那我们给他送个什么呢？老王说，好吧，我们送他一个匾好了，送个匾。小李说，好啊，那你想这个匾写什么比较好？很简单啊，洗衣店，送个匾，对不对？还我清白，写四个字。下面要猜谜，对不对？啊，猜谜呢，我们来分猜字，好不好？啊，猜中我们要奖品，这个是我要的。哦，我们请刚才两个小朋友了，哎，跑掉了。哎，我们来帮我们请那个雨杰跟博弈，雨杰博弈来帮我们顶那个奖品，好不好？好，现在我们来猜一个字，猜一个字就好了。L， 字母 L。L 加七，请猜一个字，不能超过三十秒哦。L 加 L plus seven plus seven， 猜一个字。田田田，要举手啦，不然我们怎么办？来，来，那个小朋友来，你要下来，你这边一个一次一个就好了，不能全部把我送掉，我们还有很多个。好，刚才没有举手，我们下一个好不好？才算数哈。哦，这个先是不是好？那那个会长说，那个长白色去送一个给他，好。再猜一个字，再猜一个字就好了。上不上？上不在上，下不在下，不可以再上，也不可以再下，请猜一个字。你们可以领到奖品了，我不上不在上，下不在下。啊，请举手。不是，要举手才算哦。我再念一次好不好？上不在上，下不在下，不可再上，也不可再下，请猜一个字来。一，好了，那个妈妈猜对了，一，一二三的一，好。下面不要猜字了啦，我们来猜别的，猜用品，可能太简单了。有哪一种马让人骑不忝？啊，不行啊，举手 ，OK 来，踢马，来那个爸爸，他说踢马让骑不忝，安尼吼 ，OK。不是骆驼马啊 ，OK， 好，过来，过来又一项物件吼。咱导游的兄哥，咱甲叫做导游哥。啊，那导游的小弟叫做啥？来，唔对，啊，导游弟啊，弟啊，来，快点，好吧，导游弟啊 ，OK， 好。好，啊，下面再继续动脑筋啊，好。T-O-O 那个雨一阵雨让你想不富，请你要讲出六个动物。 T-O-O 一阵雨让你想不富，六个动物。 T-O-O 一阵雨让你想不富，六个动物，六种动物。好来，哪个情况呢？猴形，六种动物哎。猴形是动物。都要六种啊，要六种啊，六种六种。十、九、八、七。猜六种动物。六、五、四、三、二、一 ，OK。
OK， 我给您宣布答案哈。秋尾落西北风，秋尾落西北风，秋尾落西北风。不给我，不要了，不要再给下一个，谢谢。好，啊，这个可能爱伊啦，我见大家见了哇，啊，好来。啊，我念大声念较紧一丝啊，吼嘿，啊，若听无则念较慢。Ready？ 爸爸的姐姐、妈妈的先生的弟弟的囝是你什么人？我让我背嘛，赶紧下去。来，我再来，搁念较慢一丝丝啊。来，爸爸的姐姐、的妈妈的先生的弟弟的囝。啊，母亲，母亲，母亲，较大声嘞，阿姐还是阿伯对啦，恭喜你笑，今日搁念一遍哦，你回味啊，唔免啦，哪去问你笑，你笑敢打出来呢？哈哈哈，安尼你提供我下一个好了哈。OK， 安尼咱来个。咱若经济歹的时阵，啥物路会较济啊？咱经济，无头路，经济歹都无头路。OK， 来，甲乙丙三个人来选美。谁会比较水？下面卡水，加一点来。加水。加水。哎呀，加水。加。加。哦，加卡水。哎，加卡水。OK。好。恭喜这个最后面那位小姐。好。那过来，那过来比一下，看谁较厉害。哪呢？美丽、比利、玛丽，这三位倒一个较厉害？小玛丽较厉害。美，玛丽、比利、美丽，哪一个比较厉害？倒一个较厉害？啊？谁？什么比例？哦，比例较厉害。哦，安尼话比例较厉害。比例较厉害，比例。搁一个。啊，即摆咱拢比人，即摆咱来比动物了哦。有一只狼，吼，跟一只羊，这两只来比赛，你说哪一只会输呢？狼跟羊比什么都好，看你要比什么。你想觉得这两只动物哪一只会输？狼跟羊比赛，哪一只会输？羊。右边这边。羊。对。啊，你就讲啦。啊，是安怎？狼输。对。啊，你爱讲出来啊。无狼呀。无狼。你爱讲一个名字。为什么？是安怎？狼。三亿得了。狼，用中文讲好了，这三个字用中文讲。狼啊，为什么狼？你说羊不对而已。对呀、啊，那你要讲为什么？狼怎样？三个字。狼哎呀，哎，用中文讲哦，中文这个时候这个词，请用中文。你有没有讲听过一个日本的故事叫做《淘汰狼》？狼一定被淘汰的，羊没有人淘汰。OK， 好，没有人得奖，我得奖。OK， 好了，那大家，咱拢就爱大家来家，是啊。咱这边需要征求 volunteer， 八个，八个，好，妹妹。
好，来，接着来，我们请这些还有 Caps 爱台湾的小朋友来，大朋友 Eric。哦，来爱台湾的接班长，哎，咱嘛无暑假的少年的啦，卡来啦，来上来，上来，你来这边排队，来先到这边。好，来，我们有几个人？现在2、4、6、8、9，我们再一个好不好？凑成双，加多一个雨杰噶，加凑成双。后面有一个博弈，你来，不要跑掉呢，不要害羞。你会不会讲中文？会，好。我们再一个啦，来啦！博弈，博弈。哦，博弈要。Of course。他们联系我们要。好，我们现在这里有几个人？十个人哈、哦。希望不能逃跑。十二个也可以啊。我们分成两组，啊，你们不能全部一组哦。好。啊，你们各带一个或两个小朋友。好，你们各带一两个小朋友。OK。分成两组，拜托啦。起吧，来，耶，小弟弟来了，哦，领养儿子了，领养儿子了，领养好了。还有吗？那请你们排成两排，排直的。来 ，Eric， 你要排哪一组？是吗？这一组少一个 ，Eric。对，好，那你们这一组要照顾两个小朋友哈，两个儿子要照顾好哦。啊，谁碰到了？那我们现在呢？其实很简单啦，因为我说要说中文，就是只要会说中文就可以接龙，对不对？比如说，举头望明月，那我一说望明月，那他就要开始夜什么？夜亮，那他就要说什么？亮光，亮晶晶，他就要说什么？啊，随你们讲哈。好，那如果他接不上的话，万一那个 Eric 哦，大 Eric 前面那个叫大 Eric， 如果没接上就请你 out， 后面那个是小 Eric。好，那到最后我们看哪一组比较厉害？而且请要注意哦，我念四个词。好，然后最后一个字让他们接龙。最后，请你们注意这四个字是什么？好，哎，你们两个猜拳，谁要先？哪一组先？刀石头木。哦，他们赢。好，你们先哈。好，我要开始念了。OK。对对，你们一个接一个。啊，如果万一你没接到，不好意思。哦，啊，就要换组完了嘛，对不对？好，好了吗？好了，千山万径我独行，行行，你叫他，你跟他讲。行人，行人，接着接着，啊，你要讲成什么？人行道，那你要人行道，倒过来，倒过来，没有问题。来吃饭，来吃饭，饭局，子孙，糖果，果子狸，李奇一，一条龙，一条龙。龙兄虎弟，4、3、2，我们知道，他们没有做完。地震，地震，
央金，央金，央金，是不是央金？央金是什么？你们同意吗？听鬼不？是不是央金？好，出局，出局。我央金吗？我不懂。OK， 什么是央金？好，我们不讲人品了，好不好？我们讲词。好，来，请你阿祖回去，我们要换组了。对不起了哈，哥哥。好，来。那个哥哥好厉害哦！好来，下面接着，刚说千山万径我独行，前无行人，初次见面，请多多指教，好不好？你中文太好了，我们讲词就好了。来，初次见面可以吗？你们同意吗？可以，好，同意啊。面线。现在，在行，林小姐，林小姐，节目，木板，板条，就写纸条那个条子可以啊，我接受，可以，纸约，约旦，他要讲约旦，我没说，约旦，好。蛋白，白色，色纸，好，纸鸳鸯，如果你们不同意，就马上 out， OK？ 鸯，Eric 出局了，出局的。那我们要再一次哦，至少我把我的这一句话都讲完了，再来，前无行人，对不对？后无来车，车子，紫菜蛋花汤。汤对不对？汤圆。汤圆。圆满。啊，圆满。兴高采烈，裂开，开心，赵一龙，我一定要讲很长啊，开心，星星，来，有一点点，有点发音不对，小朋友够厉害的。星星。
星座了。星座，做事情，做事情，情绪，情绪，是，情绪，是悲。续杯，续杯，哦，续杯，续杯，杯水车薪。讲那么好的词，杯水车薪，杯水车薪。心跳，心跳，心跳啊，对，同音。跳水，跳水，跳水。听水。水壶，湖水，到，湖水，他抄袭前面小朋友的，对，哎，你看，你们留着喽，好，这个，我请问一下，好，这是，其实这是谁的孩子啊？哈，还会讲续杯，对。请大家，所以你下次你下了，再给我注意一下哦。你常常有续杯哈，好，再来，这个孤单无比，比大小，比大小，同意了哈。小人国，人国，小人国家，国家，家园，家园，圆圆的。福得来不易，福四三二一，抽局。这位哦，是我们爱台湾的高材生。所以他刚刚讲的中文都是一连串的，他没有办法讲一个字啊，讲的交给他。我们不要玩到全部玩吧，哈。好，谢谢。等一下，那我们刚才讲，我讲了四个句短句，谁可以把它接起来？我刚刚讲的，他们个别接了最后一个字，那我是讲四个短句。最后句的最后一个字让他们接了。那请问这四个短句谁能把它串联起来？没有注意听，我刚开始说最后要注意哦。讲第一句就好了吗？好，千山万径我独行。谁要问第二句是不是？好，来，然后呢？前无，没有古人啊。前无什么人？前无什么人？我现在在做什么？行人，前无行人，后无什么车？来车，然后呢？就你一个人会怎样？孤独吗？小心啊！都没车了，何必小心啊？好，孤单无比，千山万径我独行，前无行人，后无来车，孤单无比。你有没有这种心境？当我第一次来到美国的时候，就是这样的心境。来到西雅图，要去找个社会，走到一半，怎么都没房子，回家吧。对不起，这个讲你没有，那我们还是给他们这，我们还是这个奖品呢，是我女儿刚改弹琴的 Jenny 她自己做的 cheesecake。谢谢这么多年轻的小朋友，
Yeah, so we're so happy to see all these youngsters among us. Oh, they can speak Chinese and Taiwanese much better than us. 我们今天也非常高兴有我们西雅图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的姚金祥处长及夫人来到我们中间。 We're so very happy to have Director General Yao and his wife among us today. 那我们想说请我们的姚处长能够上来跟我们讲几句话，谢谢。 So please welcome him. Hi，大家好，不好意思，因为今天这个是我今天第三个活动，所以有一点迟到，不好意思，跟这边跟大家致歉。但是我很高兴今天能够参加我们大西雅图台湾妇女队的年终活动。我们都知道，在台湾我们妇女的地位非常的崇高，大概是东亚地位最崇高的一个国家。 不但我们的妇女地位最崇高，而且有名到已经发扬到了世界各地。我们在 APEC 亚太经济合作组织下面有很多我们台湾发起的妇女赋权，英文叫 Women Empowerment 的相关的活动的倡议，都是我们台湾在领头在做，而且做到一个有名的程度，美国现在跟我们台湾有合作。 在台湾开的一个妇女赋权的国际研习营，邀请我们东南亚各地的这个妇女组织啊、政府官员啊、学者专家到台湾来参加这个研习营，了解怎么样推动妇女赋权、提升妇女的这个政治地位。在台湾，妇女的政治地位非常的高，不但我们的立法院有已经超过30% 都是女性，过去的什么妇女保障名额根本早就没有用，就不需要妇女保障名额，已经远远超过妇女保障名额。而且我们现在有我们的女性治国，我们的蔡总统今年在1月当选这个中华民国有史以来第一位的女性总统，而且各国都觉得说我们在女性的政治权利方面达到一个非常先进的地步。 所以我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参加台湾妇女会的活动，也希望我们台湾妇女会能够跟办事处一起努力，然后来让我们的美国友人知道我们妇女在台湾的地位是多么的高，让我们台湾的整个的国际社会能够进一步的提升。谢谢各位。 请我们的我们这边一个有名的电脑工程师许川山先生以及他的儿子许博弈，他们要为我们带来特别的父子档的表演。Now we have the father and son duo. They're going to be performed for us. Mr. Xu and his son. 他们今天要为我们带来台湾的儿歌，还有一些民族的主曲。 上台，然后也参加同样的这个活动，所以我觉得这活动真的是很有意义。然后之前是
跟两位朋友好友一起来这一边，然后如果印象还深刻的话，我们是在这边表演民歌，就可能大家会觉得怎么之前表演民歌，现在怎么往回走的退路，怎么现在变成要介绍儿歌跟民谣呢？就其实我们都知道文化很重要，那尤其是出国了之后，然后在这一边，然后原先没有计划落地生根，然后来到这边，然后落地生根之后有了下一代，所以才会觉得说文化就更显得重要。那小的时候其实我很喜欢音乐，那最主要就是一直看着哥哥跟姐姐，然后哥哥就一直被介绍说，哎，你音乐很重要，所以你就小提琴跟钢琴就学一下吧。那选一个，就我哥哥就选了那个小提琴，就学了一年之后他说这太难了，就后来就放弃了。那接下来换我姐姐，结果姐姐来了，她说那哥哥已经选了小提琴，那你就不用选小提琴了，因为哥哥说太难了，那你就学钢琴好了。结果姐姐就学钢琴了，那学了一年她也觉得很难，拜了，弹了两本就觉得第三本太难了，所以她要放弃了。那等到我的机会想说，哎，那我一定是很有音乐才华的，对不对？那到我了，那他们都选完了，那我就说没关系，那我自己想一个。就我妈说没关系没关系，前面两个就够了，你就不用了。就这么喜欢音乐才华的，就这样就浪费掉了。所以呢，来到这边就觉得好不容易逮到这个机会，然后也爸爸妈妈还在台湾，然后自己在这边没人管我了，我终于可以自己选择了。就想说逮到这个机会，终于可以发挥我自己的能力了。就想想好。儿子啊，你就好好的学一下小提琴吧。我觉得你一定有这个能力，因为我觉得我有这个很好的遗传能力。所以今天怎么会本来说要唱歌，就后来变成是另类表演？因为我就唱歌蛮喜欢唱歌的，就后来我儿子也到了比较尴尬的年龄，就他今天突然就跟我讲说，我今天没有声音。原来他在灯井啊，我们不晓得台语有没有听得懂的灯井啊，这个是非常，我妈跟我讲的时候，我想一下说什么是灯井，就灯井就是转大人，转大人国语是这样讲哈，灯短，对，其实就是青春期，然后就是生理上会有一些改变，所以他跟我讲，爸爸今天真的没有声音，所以本来要唱歌的话就没办法唱，就只好。就把当作他们刚刚的 uncle 曲好了，所以我们今天就也是介绍一下，然后我们的台湾儿歌跟民谣，可是就变成用另类的方式来介绍。那当然，因为唱歌，所以不唱也不行，所以就先唱一首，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唱歌。谢谢，尤其掌声太可爱。那因为那个这边音响还不错，那我就先唱一首。红哔哔。红哩哩，感冒发烧流鼻水，感冒药满满是，不知要吃多一味。哎，大家一下有没有很兴奋啊？其实这一首我在小的时候啊，很小很小的时候，我在电视上面一打开，听到这一首，我觉得好熟悉哦。结果我爸就跟你说，当然啦，这是台湾民谣哎。我说，哇，台湾民谣还要变成这样子，蛮厉害的。所以你看，经过这样子之后，他的音乐就一直在我的心里面就一直开始滋长、发芽、成长。然后现在我就觉得我对台湾民谣就有另外一种热爱。那当然对儿歌也是因为有了小孩之后才开始对他开始热爱的。那我们当然要先介绍一下哈，这个就是大家知道，这个是我儿子，许博弈，这是我儿子的朋友啊，那是Jasmine 是敏明，对，那他们因为我们觉得文化，谢谢，因为我们觉得文化很重要，然后在这一边，其实我们要让他们在这边出生的小孩子去接触到这种我们的文化真的是不容易，所以我们在家里面就是一直要希望他们可以知道说，我们从台湾来，然后台湾有什么东西是不错的。那所以慢慢的我们也把我喜欢音乐的这个就 pass 给他，因为这个遗传很重要。所以第一首我们就是要介绍的是听友哦，结果呢问他说听友哦你怎么知道？我说我知道啊，孙燕姿她
唱青哦哦啊，结果说我听的好像不是孙燕姿唱的那一首，然后有孙燕姿里面那一首是讲她外婆唱的，所以我就说奇怪，孙燕姿不是新加坡人，怎么她会知道要唱这个嘞？就后来我也搞不懂，就后来再想想，哦，原来新加坡人唱的歌不一定是他自己做的，所以原来，孙燕姿的外婆她不会唱《听友》，是作曲的这一位他会唱，他的外婆唱《听友》，所以呢，他那首歌叫怎么唱？我看一下啊。离开小时候，太高了。离开小时候，有了自己的生活，新鲜的歌，新鲜的念头，任性和冲动无法控制的时候，我忘记还有这样的歌。T-O-O-L-O， 来，起来。T-O-O-L-O， 结果接下来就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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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结果我说，听说不是这样子啊。后来我儿子就说，对啊，是这样子啊。我说不是，所以我就找了谱，然后请他们来练一下，我们来听一听什么是真正的 T-O-O。这是台湾的版本，对不对？其实我就跟他们讲说，其实台湾的那个文化其实就是包山包海，很多很多元化。那刚刚的民谣是其中一首。那我们在谈论民谣的时候，我们都会觉得好像是就好像吃传统小吃。我从台南来的，那台南最好的就是台南美食。那台南美食，我们几乎在台南的就天天吃，都不觉得那是美食，其实是很好吃。结果后来就这样子每天吃，到最后其实吃的时候，他们背景音乐还是会播出这种台湾民谣。那以前在台湾听民谣不会觉得怎么样，可来到这边听了民谣，还真的就觉得感觉不一样。那以前都觉得吃台湾小吃、传统小吃，这个都是就是从古老传下来的，你绝对不知道这个是谁发明的，这个作者是谁。那我也觉得像台湾民谣这些也是好像是一样，你绝对就是一路这样子下来，然后就是。不可考，对，作者你就找不到，所以后来我就发现，就找到一本书呢，赵老师就借我们一本书，才发现哦，里面他把所有这些台湾民谣的出处、作者是谁、当时的情形是怎么样，都交代清清楚楚的，所以才让我知道说，哇，这还真的不简单。所以其中有一首我就觉得还蛮有趣的，就是《爹妈嘎》，我不晓得你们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什么叫《爹妈嘎》？国语是。对，柏油嘛，对，就在外面最常见的，所以其实这个就是后来也让我小的时候就想到说，原来其实我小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过来的。我学的第一个台语就是吊巴嘎，就以前都用念的，后来知道其实这也是有旋律配在里面的。那这个作曲的就是叫施福珍老师，那施福珍老师他就是原来是在那个园林家商职校。
他是一位老师，然后他就是在一次的偶然的机会里面，然后他要去，他在睡午觉，然后外面是人家来扑火友，对不对？然后扑得好大声这样子，就后来那个小孩子啊，那教职员的小孩子在那边玩啊玩啊玩啊，然后就在那边，点啊打点着卡叫阿爸，回去卡。他裤啊滚烂烂，吊龟筋啊老脆烂，就在上面上面玩，一直在玩。然后睡午觉睡到一半被吵醒了，没办法睡，他出来他也没有生气。突然间他说：“哎，敏感一动就赶快有一个曲子突然间显示出来了。”哦，他赶快躲起来，然后就看用这五分钟的灵感，他把它写出来，就写了一个曲子。哎，那这个曲子其实就是点了。简洁有力，为什么人家会说台语歌都很伤感呢？对，我觉得这不错。那另外就是来到美国之后，有了小孩子，然后就带着小孩子从小这样一直带到大，然后唱了好多歌，英文歌、国语歌、台语歌，唱了好多歌。结果呢，来到这边他们都讲英文的。突然间有一天要带他们去睡觉的时候，突然间转过头来说 ：“Daddy, can you sing me a lullaby?” 我想用阿公啊，叫我唱摇篮曲。我想说，英文的摇篮曲，我还真是从头到尾还真的是没有想过说怎么唱。结果那天突然间想到说，好，就逮到这个机会，不错，这个机会就好好的利用一下，就把我们的文化在这个时候再往下扎根，再扎深一点。尤其是在睡觉的时候，利用睡眠学习法，我们就唱，咿呀咿咻。才还没有唱完，他就睡着了。可见我们台湾的文化功力还是很强的。啊，这时候怎么来？真正的有听过吗？我们来听一看那个摇篮曲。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的民谣跟童谣，哎，好像都是童谣哦。那我们就来听听一首真正的民谣好了。包山包海，上从琴棋书画，下至音乐，其实都是包含在我们的文化里面。那
所以我们应该在这个地方就应该好好的让我们把这个文化好好的可以传承下去，不只可以传承，而且还可以让他们下一代可以了解到，我们父母那一代来的时候他们是带着什么样的背景过来的。所以其实当我听到这一首《望春风》的时候啊，大家是不是觉得很眼听起来很眼熟呢？为什么？因为你们有搭过长荣飞机吧？哎，所以呢，听到这一首就是接近尾声了，因为我们已经到台湾了，所以这个时候要各位要记得自己的行李，不要把别人的也一起带下去。好，谢谢大家，今天就祝大家佳节愉快。我们谢谢我们许先生，他对我们台湾文化的热爱跟执着。那我们现在呢，又到了我最爱的时间了。我们现在这次要来抽五个奖，那我们同时我们要请我们爱台湾舞的下个节目，我们的七位学生，我们麻烦你们上台来帮我们抽这五个奖。So we have five prizes that will be giving out, and we're going to invite the Ai Taiwan Association students to come up.我们有叶文川夫妇提供的红包一个，还有一位吴明士所捐的礼物一份，还有我们的侨务促进委员钟满慧女士的礼物一份，还有东来食府的礼券两份。第一张332735 332735，这个是我们的第七奖。再来，我们要抽我们的第16奖，第16奖，332709 332709 Any winner? 第16奖，332709332709 Anybody? Oh, Johnny. Ah. 再来是抽我们的第十七份礼物的哈，332595 332595叫你打包哦。好、oh, ，在后面。恭喜！恭喜 ！OK， 下一个。再来，我们要抽第25。332599，有没有人有？四。332594。最后一个，第26奖，332694 332694。在后面。恭喜！各位有没有听过白浪的布农族合音呢？你刚刚听过？我也不知道。那我们现在让我们一起来欣赏由我们爱台湾带来的。Okay, well now let's listen to the Ai Taiwan Student Association and their performance.I'm sorry.
啦。其实我们现场在唱的人，没有一个人是原住民呢。我们为什么会知道这首歌呢？我怎么学到这首歌是一位赛德克族的牧师教我的。他告诉我这是一首布农族的打猎歌。平常他们在山里面打猎啊，找不到彼此的时候呢，就刚好啊奶奶的，有另外一个叫啊奶奶的，哎，他就听着声音知道哎这人在哪里。有没有觉得这怎么这么浪漫？布农族竟然连迷路都有这么浪漫的方式来找到彼此啊！所以今天印度会长邀请我来做找个原住民表演，我就想要这首歌这样子。因为要准备这个表演嘛，所以我就要试去找谱啊，找音乐嘛。结果不问还好，一问下去呢，我问他说：“哎，你有没有听过那个安娜娜的那首歌啊？有没有听过？”他说：“哦，那首歌我知道，那首是丰收歌。”然后接下来我就问另外一个人说：“那你听说那个安娜娜的那首歌？”他就另外说：“哦，我知道那是布农族教会的圣歌啊，那是耶和华赞美主的意思这样。”金门人嗨啊，那也来啊，各人拢无赶快，问了三个人三种答案，哎，突然变种，对，所以我最后好不容易找到我高中雄女的时候的一个布农族的同学，我问他，我就唱首给他，就用 Facebook 在台湾上就是录音啊，他说你有没有听过？我原来这首歌其实是欢乐歌啦，难怪我们唱起来那么欢乐。啊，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版本哦？因为它的歌词并没有特别的意思，所以很多人校对啊，或者说把自己填进它的词，然后所以这首歌就这样广为流传，因为不同的原因广为流传这样。但我想要讲的是呢，他讲的是，其实台湾真的是一个有非常非常非常多不同文化的一个小岛这样子。那有时候我们在了解不同文化的时候，有时候会有一些误会啊，出一些乌龙。那有时候乌龙真的会变成冲突呢。那我觉得我们爱台湾研究生社团想做的是，我们希望透过在应该举办讲座，或者是举办一些活动，让大家有个平台能够交流，能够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个族群会觉得被误解，为什么这个族群会觉得受伤，它背后的伤口，那为什么这首歌又会失传？为什么我们忘记这首歌原本的意思？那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希望台湾人能够在这块岛上一起创造一个，一起往一个更包容、更文化多、更多元、更包容的方向，建立一个民族的国家。所以是因为当我们今天在这个台上以平地人的身份表演这首布农族的歌。那现在呢，是我们大家最期待的一个时间，现在是我们的会员的独享的抽奖时间。那跟以前不太一样哈，因为今年是我们的30周年纪念，所以谢谢我们的王会长特别为我们加码。所以你们猜猜看，我们要抽几个会员独享的？罗拉，你这样数学算错了，我刚刚一共才26个。我们今年留了5项特别奖要给我们的会员。有啊，我们现在要请我们先请我们的陈主任，好，我们的华侨文教中心的陈主任上来为我们抽。我们这次有5个奖，有驻西雅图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姚处长所提供的外交部的一个高粱酒，还有西雅图华侨文教中心陈明荣主任提供的精美礼物，还有我们的王会长提供的红包，还有我们的陈志贤同乡会会长也提供了一个红包，还有一个长荣航空公司提供的西雅图台北来回机票1张。我们感谢我们长荣航空的王培金总主任，他对妇女会的支
支持，虽然说他今天无法到场来参加，那我们现在想要请我们的主任来替我们抽，我们已经抽好他了，来，好，我们现在来抽我们的第四奖，幸运的号码是332677。332677。会员吗？会员吗？是不是我的？等一下。红色的，抽错票了，错配。没关系，我们要抽第四奖红包。原来是丢唔丢汤哦。你要看你的红色，爱看这张。幸运的号码是364331，364331，恭喜！现在要抽我们的三号奖，也请我们的主任再抽一个三号奖。我抽的这张号码是有号码，没有明显会故了哈。Lucky number 是364359，恭喜！恭喜！我们请我们的主任来抽我们的二号奖，这是由陈主任提供的。Lucky number 是364341。我们谢谢我们的陈主任，谢谢。那现在我们要请我们的办事处的姚处长来为我们抽我们剩下的两个大奖。首先要来抽，这个是一个，我们的处长可以为我们来介绍一下。对啊，这个虽然看起来不是很大哦，但是非常的精美，不是各位一般在外面买得到的高粱酒，是外交，这个是我们金门高粱酒厂特别为外交部办不喝，摆在家里都很漂亮，限量，幸运的得奖号码是364362。王映珠王会长上台来为我们抽今天的最大奖。我们现在要抽的是我们的长荣航空公司所提供的西雅图台北来回机票一张。准备好了没有？三六四三八四四三六四
我们最后要用这一首 Oh Holy Night 来祝大家圣诞快乐，万事如意，心想事成，谢谢。好，大家欢迎吧。王处长阿盖所有委员哈，致上我们的敬意哈，因为他们用了很多的心思哈，筹备这个今天的这个餐会啊，后来我们人家几个金花一起干，都很害怕，好不好？好不好？啊，那么刚想说有点一个表演的人哈，欢迎用钱用这个时间，啊，咱看了真侪少年的人哈，在咱中间，啊，咱希望有这个机会，啊，这个有咱各。更加多少年的人继续在咱中间啊来做啊这个社会服务哦啊，即马我们是不是刚刚大家讲过一个哦，台湾同乡会1月21号哦，中岛诶，你穿上跳诶，举开我们的年会啊，到时候也欢迎大家可以来参加哦，1月21号。好，谢谢大家。那今天我想用这条歌《Oh Holy Night》跟大家在这边庆祝我们的圣诞节，《Oh Holy Night》。Oh,
一年，咱搁以后搁三十年，搁三十年，继续落去。咱台湾人，咱拢是台湾人，不管你是台湾人，你是原住民，你是客家人，咱拢是对台湾来的台湾人，对台湾拢有真有贴心，大家爱团结。但你这个社会才会当坚强。台湾人爱拼才会赢。来宾有迄个路易斯的迄个钢琴的演奏吼，是不是真好听？哦，啊，即摆路易斯的妈妈苏格女士也伫遮吼，伊提供咱迄个音乐，还是有关系的。但是咱即摆有这机会通听吼，啊，伊才有，若是有趣味的人吼，会当甲伊联络吼。真多谢，真多谢大家来。还有这个节目，希望大家过来跟指导，大家过来跟参加，大家快快乐乐，希望你明年还更加好，还更加幸福。好，多谢大家。